你们俩谁脱鞋了？赶紧把鞋给我穿上！嘿，姐姐，谁的脚能有霉味儿啊？这是你车的空调异味儿。不可能，我前2天刚换的滤芯。你这车开了好几年，光换滤芯不行，估计里边也得清洗一下。夏季到来之前，讲究的车主会提前清一下空调，免得车里太酸爽。可是清洗的事儿都让别人干，效果可能非常凑合，所以你可以不动手，但一定得懂原理。这就是汽车空调的大致结构。最简单的是清洗或更换空调滤芯。正常情况下，一个原厂的滤芯能用1年左右。这一步完全可以自己来，不同的车滤网位置也不一样。如果不是特别脏，可以用吹风机把滤网吹干净，但别用水冲，太脏了就扔了换新的。上次店里还给我清了风道呢。是不是拿一瓶清洁剂对着进风口喷泡沫啊？这事儿也能自己来搞定。买一瓶空调清洁剂，最好的不超过100块钱。先把车窗都降下来，然后着车开空调，调成外循环，风量最大。记得把滤芯取出来，然后把清洁剂软管插到进风口里，往里喷泡沫，别把一瓶都喷完喽。最后让空调运行10来分钟，车里的味道就清爽多了。要是这么清完，过段时间还有异味，就是蒸发箱上脏东西太多了。因为蒸发箱一般都在发动机舱后面，所以得找专业人士拆开，至少5、6个小时吧。你那太落伍了，现有专业设备能伸到发动机舱内部查看和清洗蒸发箱，整个过程还能在屏幕上看到。有点像人做胃镜，把内窥镜从嗓子眼儿捅到胃里。别说了，有点恶心。我过几天找个地方给空调做深度清洁吧。还有，你开车快到地方之前要把空调关上，让风吹干蒸发箱上冷气凝结的水，避免它的表面和内部滋生霉菌。最后要提醒大家，蒸发箱不用每年都清，开了5年以上，抽得忍不了了再清一次。现在的车，一般人开不到2个5年就换新的啦。